你为什么是为什么冬天？因为在冬天，我可以去冲天玩，所以我喜欢冬天。北卡的冬天冷不冷？我觉得北卡的冬天不冷。你喜欢春天吗？我喜欢春天。你觉得哪个季节最美？我觉得秋天最美。为什么？Last sentence. 因为睡衣 can 买。你喜欢哪个季节的